我想要天上的月亮。記憶擺放山與川，共深海細說流轉。時間線藏了情節，須經過刺痛才可見。年歲如信，而書寫滿篇，才能寄往藍天。無懼了雲雨，才落太陽暖，柔吻心的湖面。記憶中凝望的影，早已念上千次。幼稚羽毛的髮絲，又纏着誰舊故事？多少理想埋星空裏邊，閃閃照着紀念。沉默也沒有，仍捉緊兩手，為了高飛那天。